自2024年8月初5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款款相靠，生生不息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历代志上卷23章第10到32节。大比年老，希索族就设立伊的囝所罗门做以色列王。大比调集以色列的众领袖、祭司甲利未人。利未人30岁以上的查甫人，总共有38000。大比分配其中24000人管理上主的殿的事务，6000人做官长甲司法人员，4000人做圣殿门口的守卫，搁4000人用大比所造的乐器称赞上主。大比将利未的囝结顺、哥哈甲米拉利的后代分配班厝。结顺有2个囝，拉但甲示每。拉但有3个囝，大个是亚赫，搁有西坦甲约尼。因拢做拉但家族的族长。示每有3个囝，示罗密、哈实甲哈兰。示每有4个囝，雅合、谢撒、耶乌斯、比利亚。雅合是大囝，第2个是谢撒。耶乌斯甲比利亚的子孙无偌济，所以算做一族。哥哈有4个囝，暗兰、以斯哈、希伯伦甲乌瑟。暗兰的囝有阿伦甲摩西。阿伦甲伊的后代受选派来圣化至圣的物，通永远伫上主面前烧香服侍，奉伊的名祝福。上帝重用的人摩西，伊的后代属利未支族。摩西有2个囝，结顺甲以利以谢。结顺的后代细布业是领袖。以利以撒只有1个囝，利哈比雅。毋过利哈比雅的后代真侪。以斯哈的囝，大个是示罗密。希伯伦的囝，大个是亚利雅，第2个是阿玛利雅，第3个是阿哈色，第4个是亚加面。乌瑟的囝，大个是米迦，第2个是伊时雅。米拉利有2个囝，莫利甲摩士。莫利有2个囝，以利亚撒甲基士。以利亚撒死，无囝，只有查某囝。伊的兄弟基士遐个囝娶因。摩士有3个囝，莫利、以迪甲亚利摩。顶面这人照因的家族拢做利未的后代。这人照因的名登录做族长。20岁以上的人伫上主的殿参与服侍的工作。大比讲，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已经互伊的子民安居乐业，搁伊嘛永远踮伫耶路撒冷。利未人毋免搁捐会幕甲服侍用的器具。照大比最后的吩咐，利未人20岁以上拢着登记。因的职务是做阿伦后代的助手，伫上主的殿服侍，管理这个埕甲房间，清洁
才会成的器具来做上帝圣殿的事务。管理献祭的饼素制的面粉、无教的薄饼，以及用煎盘煎的甲用油调和的米，佮管理祭米的数量甲大小。因逐日早暗拢着感谢称赞上主，佮伫安息日逐个月的初一甲最迟，照祭米的数量规例献修法祭予上主，佮交代因固守会幕甲圣所，协助因的亲情阿伦的后代管理上主圣殿的事务。款款相靠，生生不息。今仔日的经文继续讲到，特别为圣殿做的准备。历代志无亲像梁记上悬第一章记录宫廷斗争的戏码，反倒是用特别一心为圣殿做准备、做论述。特别年老的时，有见伊特别行上人生必经之路，死亡就开始为伊无踮伫世间以后的王国做准备。除了为建造圣殿做准备，特别也直接钦定伊的囝儿所罗门做王，为将来的人事和体制铺路。特别为所罗门王有备辅佐的人才，佮为圣殿的行政管理甲祭祀体制做好规划。三者环环相扣，互王国得以生生不息，长久存续。我常常听到人口说长老教会讲，长老教会就是长阁老，意思是讲长老教会拢是老人，无青年人。或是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台湾就无去啊，意思是讲长老教会无伫传福音真紧就会衰微去。总是我并无认同，因为长老教会伫每一个世代拢默默做工，做时代的米盖仔。不过长老教会确实爱革新，特别是教会领袖常常难以顺利交棒，特别交棒予所罗门的方式，值得咱借鉴。首先，上帝国度观的眼界需要受拍开，咱爱学习特别看见未来世代的需要，及早做准备。但咱相信上帝的有备，无代表咱无需要准备。捌有教会伫建堂的时，因为主事者自认勇健，无需要电梯，30年后却发现家己无法度爬楼梯到主堂。毋过教会建筑结构已经无法度做改变，长者还是行动不便者，只会当踮1楼副堂看投影，袂禁得互人感慨。其次，教会对未来领袖的栽培训练紧急迫切。今日有教会甲最好甲青少年当作同工伫培育。囡仔大汉自然会投入伫侍奉，却也有教会甲最好当作伫托儿，囡仔得袂着养育甲建造，大汉了后往往离开教会，还是转往其他的教会。安怎互信徒看见属灵建造工程的重要，愿意委身侍奉？互每一个世代拢得到复兴，是教会培育领袖的重要一环。搁再来，教会体制的改变也是值得思考的。过往长老教会的各团契发挥极大的扩展功能，互兄弟姊妹通互相连结，伫团契中间得到造就。总是今日的团契，哪像无对着时代的改变更新，
毋若失去课堂的功能，也无教囝的属灵建造和培育。检采这也是小组模式兴起的原因，值得咱好好思考。今日的教会需要有代笔的眼光，及早看见下一代接班人。教会人事甲教会体制三者的关系，才当互教会环环相扣、生生不息。愿咱教会会通致力伫培育人才，互教会永续发展，拄亲像代笔看重锡安之约所做的努力。默想，我所属的教会是毋是有完备的牧养、信徒培育和传福音的系统造就？我通伫倒一寡部分委身侍奉呢？我所属的教会是毋是有完备的牧养、信徒培育和传福音的系统造就？我通伫倒一寡部分委身侍奉呢？咱来祈祷。上主啊，求你帮助我和我的教会，有亲像代笔的属灵眼光，伫同样代志顶面做好准备，互教会的属灵建造通环环相扣、生生不息。奉主耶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